希望能够领多一点年终，您会怎么做呢？科技公司的员工就出怪招咯，把老板的包括电脑快计算机啊还有椅子等等通通用红纸包起来。你做什么？喂，带哎呦喂啊，看到自己的办公室变成这副模样，科技公司董事长惊讶到语无伦次。这什么代志啊？呀呼啊！站在自己办公桌前看来看去，还真不知道该怎么办。哎呦喂，新年快乐！新年快乐，恭喜发财，老板。原来是过年要到了，员工恶搞讨红包要年终，把办公室桌椅、电脑键盘、滑鼠和萤幕全都粘上 Angiki 超喜气的红纸，董事长宝座还写上五 J 五波比。业经在藏好的状态下，能够带全公司的去备好到。员工讨红包，往年年终平均两个月，现在要老板加码到五个月，还有北海道员工旅游。2015年我们再拼一年。绝对到明年的时候，120人全公司人通通去北海道。没想到员工的终极怪招，老板乐得掏出钱来，动动脑让老板开心，员工也能过个好年。记者综合报道。